哎呦，我这样还不够吗？你干嘛？你干嘛？这个衣服你碰得起吗？你们是没办法理解我们这种层次的人的。希望今天晚上你老头就专门跟我跳舞，不要找其他舞伴了，不然的话我这放生就白放了。哎呀，你是搁这谈恋爱呢？你叫谁阿姨呢？被我听到了。开什么玩笑？叫我漂亮姐姐，我才40岁呢。你刚刚干嘛了？你知道吗？我都听到了。你什么事啊？这个事情轮得到你来问我吗？这轮得到你管吗？有钓鱼证吗？你有钓鱼资格吗？你有广场舞证吗？你有许愿证吗？你有放生证吗？这个事情，小伙子，轮不到你来管。我今天就要钓，谁也阻止不了我。你说阻止？这样不断的去钓鱼，跟我们的……哎，别扯那么多没用的，我就来钓。我饭都没吃，开了几十公里，饿着肚子来的。你说不让钓就不让钓啊？请你也理解一下我们放生人的心愿。我理解你个嘚儿啊！我理解。我现在吃点东西，你一个人在那说吧。啊，天天在那边放生的。你说你的，我吃我的。我饭都没吃，我说走就走啊，肚子饿得不得了。还好出门之前点了个汉堡，先垫垫肚子。这汉堡可实惠了，我最近挖到个巨省钱的平台，炸鸡汉堡9块9就能买全套，都是闲鱼省钱神券的优惠。吃喝玩乐我先推荐闲鱼，不仅外卖可以省钱，连平常我用的鱼竿都是在上面掏的。闲鱼还真的太神奇了。你吃吗？跟你咬一口。你不要来贿赂我，我不需要你给我吃什么，我需要你理解我们的精神世界。希望你能吃完之后。能不能再的呀？赶紧去一边啦！找个好一点的活去干干不行吗？如果文凭不够，去念书去拿文凭去。我有我老婆养我。吃软饭的，你害羞不害羞？那你是不是吃你老头的饭？没有，我也是靠自己。这个鱼塘是我们家的，今天不干了，你不允许在这里钓，怎么了？你往自己家鱼塘里面放生叫放生吗？那放生了拿去卖吗？你看着我不像有钱人是不是？有钱人。我们钓一把这个神窝颗粒啊，做个窝。你这个小伙子，你不算是做得出来的。你为什么不把你自己往里面跳去做诱饵呢？把鱼引上来啊！你去用这些东西去钓 out 什么 ？Go out go out！ 这个英语都听不懂，就是你快离开这里吧。法语都会，德语也会，你看不出吧？这个你服帖了吧？服不服 ？Good afternoon。Good morning， 高曼达雷乌，我还会阿拉伯语的，英萨拉啊，伯克拉，哎呦，厉害、啊！再加上一个中国语言，4国语言，哪怕你能标一句，你也服了我了。你会什么啦？OK。哦哟，哇塞！我的外甥比3岁，他都比你 OK 打得漂亮。你说服不了我。我谁都不听，我只听下面的鱼咬不咬钩。直接甩100块钱给你，你今天就不要钓了，可不可以啊？你那100块钱是不是老李头给你的？老李头啊？开玩笑，我每个月退休工资都1万多块。像你这样钓几条鱼出去卖了，卖什么20-30块钱，不是这个小鱼塘啊，我们是整个一片大海，汪洋大海。哎呀，那海里面是没有人钓鱼，像你们这样子，偷偷摸摸的来小钓。今天钓一条，那天钓一条。我们那是安全合规的，好吧？你有几个舞伴？我舞伴 A B C D E F G。哎呦，我可有魅力，难道看不出我有魅力吗？人高眼大，皮肤白。高富美啊，高富美啊！你们到底是什么奇葩啊？只有你在笑，而且这个是笑的人档次很低，他不了解高层面的思想境界。今天我们用一根猛攻狂刃2代小中河3.6米啊，手感嘎嘎舒适。阿姨，时间差不多喽，要开始喽。3，你说得过去吗？赶紧走吧！你干嘛？这个衣服你碰得起吗？你碰得起吗？别那么亢奋好不好？我的这个衣服跟你这是档次相，我这个是几个台阶来的。我这是战袍，你都比得起的。你自吹吧，我们这个倒正儿八经的名牌，国外的，哎呦，法国的时尚款，哎呦，巴黎世家的。当然了，你们是没办法理解我们这种层次的人的。哎呀，老李头给你买的吧？啊，你别瞎掰，我们家鱼塘都有好几个。我们家游轮都有，你能想象到我们家的那个问心有愧吗？你们钓回去的鱼还是在1/1000，哎呀，沧海一粟，哎呀，你知道沧海一粟吗？不知道啊，不知道。沧海一声笑吗？沧海一声笑那个吗？开什么玩笑？这跟沧海一声笑，沧海一声笑是歌曲，我们这个沧海一粟是成语。成语啊，小兄弟，哎呀，你要学的东西太多了。哎呀，我的理论你又不理解。哎呀，我的胸怀你更不懂。哎呀。服气了吧？我要开钓喽，时间差不多喽。我给你钱吧，我给你钱，我给你打钱，我给你200可以了吗？我给你200，你给我200能解决什么问题呢？你说呢？你今天我给你200块钱，你回去可以买米、买油、买糖，哎呦，没有关系，你200不够，你2000可以了吗，小伙子？那你自己开个价，我很正常，我就是想千方百计来好好告诉你，请你不要钓了，我真的很呵护，像呵护我的孩子那样。哎呀，
请你理解理解我吧，请你理解理解我们这种慈爱之心，热爱生命的慈爱之心，拜托了。今天碰到什么人？可以吗？没想到真的碰到这样的奇葩了吧？你觉得奇葩？我觉得你奇葩的不得了，我正常的不得了。对，正大光明，一片爱心，热爱大自然。哎呀，热爱老李头吧？老李头是热爱。那你热不热爱我？我正因为热爱你啊，小伙子，你怎么感受不到我的爱呢？你不要笑，请你收回你的鱼竿啊，好好回去过日子。你缺什么？你跟姐姐讲，姐姐可能会定期的给予你一些适可能的帮助对，只要你不过分，然后在这基础之上，你去找一份好好的工作去好好干。我想钓鱼啊，姐姐。要什么？我想钓鱼。那绕来绕去要想钓鱼了，就这个鸡血不开呢？谁也阻止不了我钓鱼，你状态不对，赶紧走吧。你没有同情心，没有共情能力，我们就谁要跟你共情啊？我们就根本不在一个层次上，你怎么就这么不通人性呢？你怎么就这样？我要开钓了，不要妨碍我钓大鱼。哎呀，真是气死我了！哎呦，这个咋整的？我讲了这么多话，真是，我真是，哎呦，气死我了！哎呦，我真是，哎呦，还不够吗？哎呦，我这样还不够吗？你让我直接往水才能拯救得了你，拯救的我的宝贝，拯救的我的鱼啊！这样吧，小伙子，我给你一点补偿好吗？小伙子，要给你500，好不好？500，够不够？你把我时间都耽误了，这个料都挺贵的。那你说你要多少？你开个口啊！我从国外回来，我又不差钱的喽。你开个价，只要你不掉，我给你打800，行吧？800可以了吧？行是行，时间也好了，关键。一口1080，我们再讨个好彩头，是我给你的，是我心甘情愿1080给你的。行，请你不要再来钓了。我从国外回来，我不差那点钱。哎呀，你能接受我也非常高兴。怪吓人的。Go out, take away. 哎呦 ，Go out. 有。Take away. We go on. We go together. We go together. 什么 get？ 谁干谁的？我不该我的了，你不给我钱了吗？英语不会啊。那我就给你讲中文吧，我们一起走。我们答应他今天不钓了，下次再来啊。能够。